人生數十年，他朝必再會見，共對情郎未變。耶穌說：復活在我，生命也在我。信我的人雖然死了，也必復活。望救主降人世，將人罪惡清洗。受死三天復活，生命放光輝。按聖善的靈說，因從死裏復活，以大能顯明是神的兒子。天空長雲煙，高唱愛旋，盼他榮耀再歸，讚頌權柄可畏。天家得見神面，跪於聖殿前，將歌聲奉獻，沒有仇和怨。上帝又叫我們與基督耶穌同復活，一同坐在天上，除去黑暗權勢，公平永彰顯，共歡欣過活，生命滿光輝。看哪，我必快來，賞罰在我，要照各人所行的報應他。天家常懷念，真理遍傳，救主榮耀再歸，讚頌洪恩寶貴。